宫保鸡丁过桥米线东坡肘子三元蹄膀羊肉泡馍等硬牛肉文山肉丁白云猪手慈禧丸慈禧糊醋鱼糕牡蛎包子叫花鸡松嫂鱼羹金花火腿左宗棠鸡麻婆豆腐五味熏鸭太白酱肉小鱼锅铁龙井虾仁粽子月饼年糕鱼丸汤圆饺子包子馒头中国的美食吃呀吃呀吃五千年的历史口水流三千尺我们中国的美食一口一口都是故事现在全世界各地到处有中国菜往皮肤的人叫好将筷子拉近我们中国的美食煎炒烹炸都是故事